这些都是经验，你们认真听。新冰箱买回去注意这4点。首先，新冰箱送回去不要直接通电，就是制冷剂还有那个压缩机油，它在经过搬动之后，那个制冷剂和压缩机油都不在原有位置。新冰箱放好的那一刻，你要让它安静的静置4到5个小时，等制冷剂和润滑油归位之后，它才能正常通电，这样对压缩机好。有的冰箱用10年都使用如初，有的冰箱用了3、5年不好用了，这一步很关键。第二步，很多人都不给你们讲，当你静置结束通电以后，你要给它空通电2到3个小时，时间允许的话，空通电4个小时更好。这是为啥呢？当一个新员工进入你的工作岗位之后，你马上把所有工作都塞给他，他适应不了。空通电之后，它的运转会更良性，之后你再往里面放东西。第3点，其实也可以说它是第2点，就是冰箱里面的这种保护膜。好多人新冰箱回去之后舍不得撕这个膜，人家说要保护了，太原话说就是褶在。这些膜在使用过程当中一点好处都没有，时间长了以后，它会挥发一些有毒的东西。等你想撕的时候，你会发现这个东西不好撕了。在正式通电之前，咱们应该先把这些所有的保护膜一类的这些东西全部撕干净、撕掉。好多冰箱用了很长时间之后，里面还有一些异味，其实是你没有把这个膜撕干净。第4点也是切记啊，不要一次性把冰箱塞满。我见有的朋友家里面整整齐齐，从里到外码得满满的啊，好整齐啊！切记，冰箱保鲜的时候需要空间，需要空气的流动；制冷的时候也需要冷风有足够的空间。放置东西的时候不要离后面这个背板太近，不利于冷气的循环。所以你记住，里面一般放个70%、80%就可以，不要攒，现吃现买。这4点你记住，冰箱用10年它都精精神神。别人都是抄我视频、抄我段子，有机会你能刷到我，你要珍惜。我是瑞哥，专注家电第19年，去点关注吧。